天開始新出發嗎？流過了吧，忘記了嗎？窗紗邊餐台的配搭，曾經種花，如今暗啞。誰從屏幕裡看從前？而誰停下企我門前？猶如是18歲的青年，很討厭。誰人願伴你到成年，停留在俗世裡浮潛，還難避伴你旅行，如途中見面。只可惜風景都錯過，差一點方可親吻。喜歡這觸摸俘虜我，而你牽連。當天的街巷中碰過，吹起的煙圈中說破，心中這一位英俊少年的愛火，可燒傷。